今年年初，小龙女吴卓林与妈妈吴绮莉因为交友问题发生争执，吴卓林毅然离家出走，更传出患上抑郁症和自残，导致住院两个月观察治疗，惹得妈妈吴绮莉在媒体面前失声大哭。之后小龙女伤愈出院，跟妈妈住到了一起，然而这段和谐的母女关系并没有维持太久。日前传出吴卓林与妈妈吴绮莉的关系再次发生变化，据悉吴卓林搬出家中已有一段时间了，离家出走，与同性密友一起住，并且已经辍学搬到了密友的家中，时常被拍出双入对，吃喝玩乐，吸烟聚会喝酒，他们俩感情非常好，还一同出去游泳。回到住宅大楼时，吴卓林十分娴熟的按密码，相信两个人在一起也有一定的日子了。对于女儿这次离家出走，吴绮莉表示很无奈。9月12日，吴绮莉在微博发文，一位作家写过一段话，我慢慢的了解到，所谓父母子女一场，只不过是意味着你和他的缘分就是今生今世不断的目送他的背影渐行渐远，你站在小路的这一端，看着他渐渐消失在小路拐弯的地方，而且他用背影默默地告诉你不用追，从来不曾要求你按照谁的意志去活，只愿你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疑似回应小龙女再次离家出走事件。当妈妈的也是辛苦，小龙女出走事件已经上演第4次了，身在叛逆期的孩子可能真的难管，再加上吴绮莉自身可能有问题，所以让母女俩的关系没法相处得很好，而小龙女与母亲卑劣的关系反而淡化了成龙私生女这个问题。网友表示真是越来越看不清了，但是过了叛逆期就好了，